主持人、创办人、各位师兄师姐、各位先进，大家好。我是去年八月参加第138期在台北站台北的学员啊，黄燕芬。然后我是有机缘，刚好带我妈妈去土城园林站那边，所以有机缘接触长庚学。那在这个实习期间，我在土城站跟园林站实习，那我也很感谢师兄师姐们给我的照顾。那我的友人也给我很多机会，让他们帮他们调整，所以我经验也受益良多。那我在分享我帮别人调整的时候，每人跟我回馈跟反应的状况都不同。那有人是他会有痛点弹出啊，气血循环，然后他会脉搏跳动，然后在坐的中间呢也有可以打滚，他们大概也觉得很舒服，就自由的打滚。那做完以后，那会有人肩膀力气突然不痛了，然后像眼睛的部分，他会觉得眼睛视线突然明亮。但还因为他不觉得中间过程有怎么样，可是他会说，哎，他拿罐子起来，他的眼睛就可以看到小字的部分。那有人就是做完以后，痛的部分舒缓，脚也不会麻了，然后可以行走得很顺。那这是我在调整站他们给我回馈。那最重要，他们就说只要我一手一放下去，他就觉得像一个人更贴了。那在我在土城站的时候，在土城站有一位廖国栋师兄，那还有那个刘嘉玲的站长，他们会发现我一个我长久以来水配伴我的一个毛病，其实已经太久了，所以我也不自觉。那就是我的喉咙跟食道有狭窄，所以我平常的时候呼吸会很浅，我的声量也会很小。那在他们数次调整以后，我忽然发现我的声量可以变大了，所以你们现在看到是我声量变大了之后的稍微的感觉。那还有就是我可以稍微深呼吸了，他们说我以前大概肺只用了三分之一啊。那在他们调整以后，我觉得我的呼吸就很顺畅，也可以做深呼吸。那我在土城跟园林两站的时候，我很感谢师兄师姐对我的就是有一些经验的传承哦，让我感觉到他们无私的付出，非常感动。那就以我自身调整的经验来说，我自己有飞蚊症跟喉咙比较会不适痰多。那我在学完长生学以后，我觉得这是开始试验长生学应该最快的话，应该是我的飞蚊症。那我就是用后脑勺跟眼睛的部分同时去调整。那我发现我原来那个蝌蚪状的飞蚊症，它的头突然变浅了。那目前的话，大概头变得缩小，那线的部分原来是黑色的线，也变成灰色的线，然后也变成短了，所有的飞蚊症有改善。那无形中我的血压也变得很平稳了。那透过就是帮别人调整，然后别人帮我调整，还有自我调整哦，我觉得长生学可以随时帮助别人哦。那最重要的一点，我自己深深感觉到，因为有人跟我讲说，哎，症状可以改善，可是我觉得就是症状改善完以后，还没就是要持续的调整，调整到最佳的状况，这样的话结果是较好的。那最后我也觉得，我们长生学可以让我们一双手可以造福别人，也可以造福自己，也可以帮助别人。其实能帮助别人的感受非常好，因为我很喜欢帮人家调整，反而自己没那么自己帮自己调整哦。那在此最后谢谢那个创办人林老师跟魏老师无私的付出，那也感谢土城，那不光是土城站、园林站，还有各个站、调整站师兄师姐你们长期的付出。那我的新进的学员跟后进的，那能够学习你的精神，在各个调整站的话，可以帮助更多的人。好，在此是我本人的一点浅见，谢谢大家。